用带团徽吗？你有团徽吗？有。带。95呀，95不是超过28了吗？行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我挺帅。文啥的？我们4位，你们4位，我从那儿正好在手上。这个好，好，还行。我们先坐着吧。那个小点儿的，这个最好吃。这我想吃吧。别撤了。就是。这点开水。姐，你在那个视频里面发的那个百叶锅啊，有吗？有，必须有。那个是有百叶的，有黄喉的，还有小肥羊的。对呀，香辣的，1人份儿。哦，1人份。那你俩一个够。行，你俩百叶的就跟火锅似的那个。对，就跟咱们涮羊肉的火锅似的，特别好吃啊！你要来3样，3个黄喉、百叶、小肥羊。你要黄喉？不要，我要。哦，对，也是。谢谢。就在这里呢。对，那边装修嘛，就在这边嘛。你看人家这个都是什么来着？景德镇。还有这个，对，咱们各自弄个碗吧。没有面。就是面得单上的吧？那不但是他那个什么的时候，他是在视频里面他是这样的时候，没有面下面呀？没有啊。你干嘛老是震惊这点？我想要。不是啊，但是不是给我们单独的要弄一个这个？我没看见，我就没看见过面呀。我给你发过一样。我看那里面都是毛肚啊，没有面呀。哪是毛肚？这一锅这一条加一锅毛肚。是真的，真的。这也不是吗？这不是面吗？我看的可不是这个，我看的是哪个？它这个就一直有面呀，是专门给我们弄的吧？给我们弄的那个什么的，你看。我看的是这个呀，这个也没面呢。这个他没发了呀，他应该底下有啊。你给我发的是这个呀？对呀，人家底下有呀，这个摊。我以为有面。你是没没吃过，第一次对。自己往里头加。你说他是往哪里加还是往锅里加？往锅里这不汤就晕了。不知道呀。敬请期待，是吧？所以这是啥？我不知道耶。这啥呀？这是石豆。我以为这个跟面一起的，然后麻油酱。自己往里头加。是百叶，专门给你弄的百叶。哎呀，谢谢。因为我补回货来了，就没加工，还有没加工的。百叶放中间。在哪呢？拿到我的身上。那面是哦。然后咱们一点一点分次往里煮啊。这个3个份。面还需要煮吗？放里边涮一下，因为带着火了嘛，放里边稍微煮一下，面是已经熟的。其实就过一家就卤。哎，对，做一下就有味儿了。来了我。哎呀，我说实话，应该我就怀疑会出现这种情况。这个小碗吃吧。就是用小碗吃，然后用大碗放面。对，先来一个。头一次吃面的时候，3种面都可以尝到，这个真不错。好。这样拌拌，一块儿进嘴里面。我想说这个百叶好大，好多。这个我一夹就夹到了。哦，快休息吧。人家的馅我就吃。汤底不是，因为是1、2个人用的，用的是那种普通小碗一点。2个人过我就我们是豪华版，对，2个人过来之后点一个锅，然后点2个那个，吃完可以无限续玩，只要你给钱。哦，这里头也加着，这块还有面呢，没事。我这儿还有一碗啊？是吗？啊，我这还有。在一个特写下，咱们看这3个菜，然后再整理一下衣服。我拍一个。
第一个你就是，女生，不是，是这样的还行。他被我擦掉了。你这咋办？你抠一半儿不敢拧一边。而且怎么说呢？我觉得这个颜色也不美观，尤其抠一半了之后更不美观。是，这颜色有点像羊粑粑。比羊粑粑还好说。End of flashback. 多好，多美啊！这个侧面儿妙曼曼妙，这叫妙曼，对吧？我这跑起来我很像个老太太。这个剪掉，这个咱不要了，行吗？王老师，你过来看一下，我这真的很像个老太太。什么叫像个老太太？本来就是个老太太。行，可以行，什么？行，追咬了，然后再来一个啊，再来一个。取出来。然后他稍微这样的移动，感觉要把你绊倒。我这啥的动作不行，必须得是这样的动作吗？优雅，优雅一点。不要鬼鬼祟祟。哇，这个怎么过去呀？啥小区啊？你下车想我。行，拜拜。拜拜。